嗨，各位观众，感谢持续收看奇哥达哥其他这一家。那今天2021年7月3号星期六的晚上，现在晚上8点。那今天赖群主跟一些新闻，赖比较多看到了，我们日本的好友日本土石流20人失踪，日本静冈。所以今天我们的主题就是来讲一下，看一下它的新闻内容到底谈一些日本土石流。我们的友好国日本怎么？那生活奇哥这边感谢各位持续的收看，记得喜欢、订阅、点赞、点分享。生活奇哥每天会找的新闻来做分享、做导读，顺便让我们知道一下，每天新闻都在报疫苗，每天都在报疫情。所以有些新闻根本你看不到，说实在的，很多都在重复播。尤其我整天开的东森在听，都发现东森新闻都是一样的。那目前听别台的，偶尔就是换一下口味嘛。反正现在第4台这么多。网络 YouTube 这么多，可以选择你想看的新闻，可以选择你想看的节目。好的，那生活奇哥感谢您持续的收看。那游戏抢匪也会打打游戏，像昨天开始去测试了我的小鸡模拟器，去测试我的摇杆。这个是昨天一直是方向盘有问题，还有试到没电，就接着电玩因为蓝牙的缺点就是怕没电它这个又是充电的，不是换电池。那好处就是好在它不用一直换电池，好像我之前都一直换。明艳安安，明艳晚上好。明艳说热海蛮恐怖的等一下我们来看一看吧。那晚上睡觉我会挂那个台北市的一些直播镜头蛮不错的啦，还有一个东京的 4K 看起来也是蛮漂亮的。还有我们的石门水库现在水位都上涨了，看起来蛮舒服的。那日月潭的话是有镜头，但是他们都是偶尔开一下，它不是整天直播的，所以有机会我再找找看还有哪边是整天直播的一些画面晚上过网的时候再给各位看一下。那我们明艳现在跟我讲说日本热海吧，20人不知道安否，我不知道好不好了。那我们今天转回来看我们今天要讲的主题今天讲的主题是日本土石流。那生活奇哥一样感谢各位持续的收看了，记得有什么喜欢想看都可以点击下方网址都有连结，好像这个热门搜寻。我们先看一下我们国道高速公路1968高速公路1968可以看到说我们目前的路况图，就可以知道台湾人现在有没有偷跑出去。北南中北北的话一样头城回来的这一段黄黄的就速度慢了一点。OK， 那表示我们的人还没有乱跑了。那还有的就是看我们的交通部中央气象局的气象可以看一下我们的1周气象。本来预计是说台北市会有那个多云午后雷阵雨啦，那刚5点半多去倒垃圾，发现5点半多的垃圾车在来的时候有毛毛雨，所以还好没什么大碍那没有下雨，天气会比较热啦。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今天的第一则新闻，有联合新闻网这边的一个新闻报道，那由他们的联合报的记者编译罗芳宇及时报道下午4点23分，所以新闻蛮新的啦。那至少20人失踪日本静冈严重土石流传2人心肺停止，2人送医我们亲爱的日本邻国那你如果说看这个新闻不错，记得点击下方的网址来看一下我们的更多新闻报道日本静冈热海市发生严重土石流，传出2人心肺停止但年龄和性别尚不明另有2人受伤送医及至少20人失踪这法新社的报道。那我们来念一下新闻日本 NHK 报道日本静冈过去2天雨量破纪录在当地时间3日上午10点半的时候静冈县热海市发生严重土石流，那目前多处房屋被冲走，传出2人心肺停止等最少20人失踪。那警方目前正在警消目前正全力展开救援行动至少80人疏散到当地的小学避难。那确切失踪人数还不确定那2名受伤的民众被送往热海市的昭和町的热海所纪念医院但年龄和性别啦尚不清楚。这边都是有人分的，这Twitter那这边有人分享的他的一个影片那有喜欢要了解更多的观众朋友，点击下方的网址来看一下他们的一些马上有人上传的一些影片。其实这个影片你等于是当场在那边看到是很可怕，因为不知道会不会淹到你的面前。
那这边有写中央社东京3日综合外电报道，那这边有讲日本经济新闻报道静冈县已针对这起土石流意外成立灾害对策本部。那自卫队也基于静冈县政府提出的请求，派遣自卫队员协助救灾。那静冈县政府单位表示乐海市发生的土石流至少造成10栋民宅损毁，且土石流最远流到了海岸附近。那目前相关人员在伊豆山港发现2人绝无心跳，正在确认身份。伊豆山港，我们来看一下伊豆山港在哪边。我们先看一下我们 Google 地图，再把距离拉远一点，来找一下伊豆山港。所以跟各位朋友讲啦，地图真的无穷无尽大。你可以看到，我们就马上可以找到日本的伊豆山港在这边。各位观众可以看一下，台湾在这里，那伊豆山港在这边，等于是在我们的日本下方东京的左下角。这边有个伊豆山港。他们讲的乐海这边，所以说他们等于土石流是从可能这个基山公园，乐海市发生山崩。各位观众可以马上看到 Google 地图显示有没有乐海市发生山崩，等于说这一整片都淹下来。那我们可以看一下卫星图，有没有卫星图这边就可以看得到，有没有？他们是往山坡地盖上去的，所以这边下来就很可怕，尤其这一块。所以很多人都会去讨论Google 地图去了解一下现况，就知道目前的一个灾害了。那你看一下，如果抓住小人的话，如果他们的地形图有出现的话，你就可以拉到这个地图，直接看一下我们的伊豆山港这边的风景。这是 Google 地图所录影的一个记录。那你就可以对照说我们在刚刚显示土石流下来的一个状况。妯娌之汤，这边就是日本的现场的一个报道。那你 Google 地图就可以看到这么多，有没有？乐海、东京、小田园这边饭店。那我们再看一下它新闻在讲的它是约上午10点半10点半警报发生的。那发生土石流，一名住在土石流现场的15岁男童自行脱困被消防人员救起，紧急送医治疗，没有生命危险。那土石流下方的伊豆山港那这边有讲的2名年龄性别尚不详。那土石流至少造成数十公尺的灾情，且研判不止一次。那日本日本放送协会NHK 报道，距土石流现场3公里的乐海所纪念医院表示，再看一下乐海所纪念医院在哪边。马上按地图下去找，它就会帮你去索引。还有日本的那个字的问题，所以它有时候跑过下去，有没有？它日本的乐海所纪念是在这边，那我们刚刚看乐海是在这边。3公里处。那各位观众，地图很方便，你马上可以看得到说，它这边土石流人员都送到乐海纪念所边。那有遭土石流波及的2位民众被救护车送来救治啦。那至于2人性别都是一样的，20人下落不明，另外有高达150人远离家的避难所。那刚刚我们前面这边有讲说他把当地的小学避难，有没有？当地的小学避难，我们如果从 Google 地图上面可以看到说，他这边当地的小学有可能这个山崩下来，那就看到这附近有没有小学，就附近的学校让我们去做避难。那我们再来看第2则新闻是中央通讯社中央通讯社这边的一个新闻报道。那下午最新更新是4点10分日本金刚土石流20人下落不明，2人无呼吸心跳这边都有影片。那日本他们及时的一个报道，由他们 LOOK 金刚朝日TV 报道那这边都可以连接相关的网址，喜欢的观众朋友点击下方网址可以看到更多的内容。那这边讲的内容都蛮差不多的，都讲那两人无心跳失踪的人有20位。那10栋民宅损毁土石流最远流到海岸附近那内容都差不多啦。那陆续我们再看还有什么样的新闻报道，我们再来关心一下我们的日本的静冈县对策本部表示，这起土石流灾情造成约20人下落不明，2人无呼吸心跳另外有高达约150人逃家避难所以各位观众可以看到地图，其实我们人真的很小，你知道吗？你看，好，再往下面拉，你看
哦 ，OK， 你可以看到我们台湾才这样子，日本这么大哦，所以啊，有时候我们不要去小看这一些的状况产生的，真的很可怕，一整片就不见了。OK， 那第三则新闻这边有新头壳这边的一个新闻报道哈，由他们记者黄义慈综合报道，发布时间7月3号下午的6点56分哈，所以都是最新的新闻，好不好？那往下看一下，一样这边也有连接到他们的一个影片哦，乐海市伊豆山小山造园附近崩落，哦，这个 Google 地图应该都可以看得到，你们如果有兴趣点击下方网址的，可以来看到更多的一些相关内容，再去找地图，就可以看到它现在土石流的状况变什么。那这边讲的是日本关东地区近日受到梅雨锋面的滞留影响，豪雨不断，灾情频传。那神奈川县与静冈县更是在过去两天内雨量破纪录没想到在今天3日上午10点半，那静冈县热海市发生土石流意外，那民宅一瞬间被土石淹没连原本在现场进行救灾的消防员都差一点被土石给淹没了。那据了解，目前有20人因为被冲走或掩埋而失踪。那内容讲的差不多了，还是跟各位朋友分享，就是这边都有相关的网址连结如果各位观众朋友有喜欢想看内容更多的话，都可以点击下方网址来参考更多。那尤其每个官方每个网页有没有像生活奇课堂这边跟朋友讲的，就是你可以看一下联合新闻网都有即时报道，那我们的中央通讯社也有即时报道。那新头壳也有即时报道，那各位观众只要记得说点击下方网址去加入我的最爱，你可以看到更多的一些讯息也可以知道说他们有哪些新闻哪些内容怎么去看到更多啦。那还是建议大家有机会就加入我的最爱，我的最爱就是你可以在电脑上面点击，你就可以迅速找寻到你想要看的网址因为我们常跟各位朋友讲，就是说最怕就是我忽然要找东西找不到比如像我要找全联社，找到全联社竟然找不到正晃礼品的东西还有后来又换个标题去寻找他要换的一些物品的名称又找到他的物品的名称，但是我们就会想说，它到底是真的网页吗？到底是诈骗集团吗？到底是能用吗？所以才跟各位朋友讲，很多东西就是要活用寻找就跟我们背后这个一样热门搜寻各位观众可以看一下，热门搜寻这边就可以找到很多关键字的内容，你就可以看到说我要看的一些内容，我要看的一些项目有多少人在那边讨论，或多少人在寻找关键字，好不好？关键字很重要，可以让你更早找到你想要的东西。那今天我们的邻国日本土石流也蛮伤心蛮难过的了，那也祝他们能够平安平安真的平安，只能平安这样讲而已。那今天生活奇哥的分享就到这边，感谢各位收看。那最后还是记得喜欢订阅点赞点分享，谢谢各位，拜拜。